整整超过300万人预约的网剧，今天它终于上映了。而这次上线的南海归墟，不仅是整个系列最奇幻的一部，也是摸金三人组最惊险的一次探险。为了寻找秦王赵古镜，胡八一他们来到南海的珊瑚庙头，并且购买了一艘无人敢用的鬼船。我刚刚听他说，这船上的冤魂依然无法去除。这您就不用担心了，我们啥没见过，不怕这鬼鬼神神的。其实早在出发之前，陈瞎子通过意外的卦象就说过这次行动非常凶险，再加上他们买的船还是一艘所有人都认为不祥的鬼船，甚至出海的那天日子也不吉利。好家伙，这 buff 都叠满了，路上要是不出事我直播倒立窜稀。胡八一也明白这次不同以往，所以他特意雇了一个水手。老黑不仅经验丰富，他的儿子古猜也非常厉害。甚至有人说他是殷商太子转世，而他们前去的南海归墟刚好是殷商时期的遗址，所以这小子说不定还能派上用场。可他们没想到的是，意外居然这么快就来了。在出海第3天的时候，海面上突然升起了诡异的浓雾，接着一艘船从大雾中驶出来，并且直直地朝他们冲过来。危急之时，雪莉杨及时命令让老黑转向，这才避免了2船相撞的危险。这有很多的血，你们没有看到吗？是，船上有很多血迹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话音未落，众人惊恐地发现，那艘船居然又朝他们撞了过来。虽然这次没有直接撞在一起，但在2船相交的时候，却把他们船上的救生艇给扯住了。在尝试多次无果之后，胡八一决定在2船之间搭上木板，然后再爬过去，在那边把绳子割断。可等他过去之后，才发现这艘船上竟然布满了血迹，而且船舱里也诡异地流出了大量血液。这有可能是传染瘟疫的逐疫船，通常这里边放的都是得了瘟疫而死的尸体。眼看这8成是一艘逐疫船，他们一刻也不敢待在这里。在割掉缠着救生艇的网绳之后，老胡和雪莉杨立刻回到了自己的船上。原以为这下总算安全了，可让人不解的是，片刻之后那艘船又冲他们来了。难道这是被幽灵缠上了吗？此时喝醉的明叔终于醒了，当他看到那艘诡异的船，立刻明白这是遇到了大麻了。不是逐疫船了，是打标血船了！打标血船到底是什么？明叔并没有跟他们解释，而是带人去启动船上的火炮，因为只有把那艘船轰进海里，他们的危机才能解除。至于大军和另一个马仔，这2个旱鸭子正躲在船舱里，任凭老黑怎么喊他们也不出去。看来特异功能这时候也没用了。与此同时，明叔他们这边终于点燃了火药，随着库哧一炮子打出去，那艘船直接被炸得4分5裂，整个海面都燃起了熊熊大火。随后他们便看到海水里竟然游荡着一只巨大的海龟。不是海龟，也不是猿，原活在淡水里头了吗？这大勇士。原来这种大海龟就是渔民拿来祭祀海神的，但没想到这只龟皮太后没有死。于是看到胡八一的船就想冲过来，以此把他背上的渔船给撞掉，所以就解释了为什么会缠着他们。而在前往归墟的路上，这样的危机也仅仅只是开始，后面的路程会更加凶险万分。